嗨，大家好。最近因惦记父亲的病情，情绪有些不稳定，就没法视频，请大家见谅。前天呢，听我哥说，最近父亲的状况恢复了不少，也有了些食欲，而且能够下床了，所以我也感觉到有些放心了。这次呢，收到大家许多的热情问候和祝福，我已经转告给我父亲了，让他老人家非常感动。在这里呢，我代表我们全家感谢大家，感谢您们的真诚热情。说实话，我父亲患的是癌症，其他呢还有糖尿病和高血压。听我爸说呢，糖尿病和高血压是祖传下来的，但是我觉得某种程度上来说吧，还是跟生活方式有些关联，特别是糖尿病。今天呢，就想跟大家聊一聊日本糖尿病现状，以及医务人员治疗方法和对糖尿病患者的运动饮食方面的指导重点，也可以供国内朋友们做个参考。不是糖尿病患者的呢，也可以有些预备知识。因为糖尿病毕竟在每个国家都很普遍，而且是个很让人头疼的烦恼病吧。在日本呢，40岁以上的国民当中，平均4名中就有1名，是糖尿病患者或是糖尿病候补，这个比例还是蛮高的。其中呢，40%到60%的人和我父亲同样，同时患有高血压。许多人呢，在治疗过程中，因为付不起昂贵的医疗费用，还有些人呢，无法遵从医生建议的饮食限制，结果就中途而废，这种人也大有人在。据说日本人的体质呢，天生就是自身分泌胰岛素能力较低，哪怕是轻度的肥胖或是缺乏运动，就很容易患上糖尿病。大家也知道，日本交通非常发达，这就造成许多日本人运动不足。其他呢，再加上精神疲劳，人口老龄化，遗传基因这些因素，都很容易引起糖尿病发生。据说呢，一旦患上就很难痊愈，只能持续接受治疗。其他呢，再通过运动、饮食、疗养这样来改善控制。在药物治疗方面呢，主要包括是口服药物和注射药物两个方面。目前呢，有7种口服药物，每个药物呢，它的作用和部位，和降血糖的作用都各不相同。注射药物呢，包括胰岛素注射和与胰岛素相关的注射剂，也就是说一种肠道激素吧，可以增加胰岛素的分泌。口服和注射药物呢，根据肥胖程度、胰岛素分泌量、患病期和并发症状，有多种组合。一般呢，医生要求患者不能擅自停止敷药或是调节药物的用量。下面再来为大家介绍一下日本医务人员对糖尿病患者饮食疗法的7个要点。第一，定时定量进食，也就是说1日3餐，定时定量是维持血糖稳定的基本，最好是定时吃。第二呢，无论是哪种碳水化合物，大米、面食和薯类都是含有不同成分的糖分，一顿饭吃多了的话，就很可能增加血液里的血糖，必须严格控制，但也不能不吃。一般来说呢，中高龄的糖尿病患者，米饭差不多就是这一小碗，然后这种吐司片呢，只能是一半这么多的量。第三，糖尿病患者还应该多吃含高纤维素的食物。很多医生呢，建议糖尿病患者应该多吃这种海草和菌类，因为它们能够帮助我们降血糖。这个是裙带菜，这是一种叫西吉吉，含铁分多的海草，就是像很细粒的。然后这个就是昆布，拿来烧菜做汤都可以的。这是我冰冻后的平真菇。第四，蛋白质，比如鱼肉还有豆类，这些都不能不吃，吃少了的话就会影响体内的激素分泌，引起疲乏感，皮肤呢也容易干燥发痒。有些糖尿病患者担心吃水果吃多了会影响控制血糖，其实呀，水果呢它含有丰富的维生素还有食物纤维，糖尿病患者呢其实一天可以吃半个苹果或是半条香蕉也可以的。第五，必须注意吃的顺序，这点非常重要。如果先吃主食或是只吃主食，这些都会引起血糖陡然上升，医生建议应该从蔬菜吃起，
然后是主菜汤，最后才是主食。第六，保持饮食清淡，避免吃味重、油过多还有过甜的食物。用来做菜的油呢，最好是这种橄榄油或者是米油之类的。需要注意的是，任何油用多了都会加重菜的味道，所以呢，最好使用少量的油，用炒和煮的中间那种感觉、来做菜。比如我做菜时都不用大火爆炒，只用中火，这样呢，少量的油也就够了。做菜中间呢，适量加入一点芡粉，这样呢，也能够保持少油少盐，能够带来满足感。还有就是不吃加工食品，包括含糖分高的点心、面包，因为这些不仅是糖尿病，还会增加癌症发病的风险。最后是运动，运动呢能够促进胰岛素在体内发挥作用，也就是说有利于控制血糖。相反呢，内脏积攒的过多的脂肪就会降低胰岛素的功效。运动呢不用一次过量，每天呢15到60分钟左右。一周呢3到5次，如果可能的话，最好是饭后1到2个小时进行，每天持续15到20分钟的运动也会很有效的。其他呢，比如做家务，经常活动身体，也是降低血糖的有效办法。好，我今天有关糖尿病的分享就到这儿了。感觉有收获的朋友，请给我点赞，您的支持就是对我的最大鼓励。好，我们下次再见，谢谢。亲子一分钟，一笔小课堂，耶！糖尿病，糖尿病，暴饮暴食，不饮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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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食。控制碳水化合物的量，糖質制限，糖質制限，糖質制限。やったー。